你好，今天我用我们的4样的机器来讲解一下我们设备的一个操作的一个流程。首先我想说一下这个进线就怎么接线。接线的话是这里这是外接进线，那下面是零线，然后依次是3根380的火线，这是接外接进线的从这里，然后的话。下边这个是接水泵的，连接水泵这是进线接线。接好线之后，我跟你说一下怎么调整材料的尺寸。首先，打开这个盖子我们这个有2片砂轮，一个左砂轮，一个右砂轮。左边的话一般作为基准，一般的话不动，很少动它。右边的话来调节产品的尺寸。怎么调节呢？主要就是通过这个手轮然后手轮的话通过看这个百分表来进给材料的尺寸。当然相应的这个右模头有一个锁紧的装置，这个是给它锁紧的每次调好尺寸之后给它锁紧旋转这个给它锁紧。然后怎么调呢？首先我们找一块料，比如这样的一个料，我们在出口的地方，这边是进口，材料从这边进去，那边是出口。砂轮这个是砂轮中间，在砂轮出口的地方，我们拿一块材料然后这样拔擦一下，有一点摩擦力，带一点阻尼感，摩擦力。然后的话，我们就把这个给盖上，盖上了之后，我们把这个给锁紧，锁紧了之后，我们通过1个料或者2个料通过去，拿一根棍子给它通过去，把材料给塞进去。我们测量一下这个通过了之后，我们测量一下实际的产品的尺寸，一般情况下都是偏大的，就是我们要磨的产品偏大的话，然后我们就是把这个给松掉了之后，我们通过看这个百分表摇这个手轮比如偏大10个时，我们就通过这个百分表给它进10个时进10个时，然后再把这个给锁住了之后，我们再找一个料给它通过去，假设是已经到位了，然后我们就可以大批量磨了这个是使用方法。